想当年鹿晗和关晓彤共同出演了一部剧，但豆瓣只给出了2.8的高分。我第一个站出来替他们鸣冤。最近我又重温了这部剧，发现剧情非常的炸裂，导演脑洞真是大开。胜负是我可以掌握的。2.8分还是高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是鹿晗官宣之后2人第一次合作的一部剧。有人说关晓彤的初吻就是在这部剧里给了鹿晗。最近过得好不好？挺好的。废话不多说，今天要讲的就是2018年播出的《甜蜜暴击》。我刚从那边一路走过来，都没发现一个男的。见到你，我总算放心了。格斗场上，方宇和对手何晓峰正在比赛，方宇突然发力将何晓峰击倒在地。紧接着我们来看男主角明天，他有一对双胞胎弟弟妹妹，在母亲离开后，他们3人便相依为命。明天在高中时便休学了2年，为了撑起这个家，照顾好弟弟妹妹，这几年他四处打工。这天，他在送外卖途中遇见一辆水果车不受控制的滚下了坡，好心肠的明天立刻跑去帮忙。此时结束比赛的方宇出现在路边，他非但没有帮忙，还反射性的踢了一脚。水果洒落一地，老奶奶见水果车就这么被卸了，哭着嚷着要报警。不善言辞的方宇拿出了一叠钞票给了他，算是赔偿。明天看到后都快气死了。结束了暑假后，明天送明珠和明朗上学后，立刻赶往了正则学院。干嘛的呀？正则学院不但录取了明天，还给了他一笔丰厚的奖学金。明天觉得自己十分幸运。正则学院之前一直是女校，直到今年才开始招收男生。不过明天看见假小子打扮的程亚楠，才觉得找到了亲人。谁曾想程亚楠掏出一个粉红色发卡别在利落的短发上，然后郑重地告诉明天她是女孩。你叫明天对吧？我记住你了。另一边，孙浩在自家面摊上忙碌着。此时，2个混混来找茬，他们踢了一脚流浪的小奶狗。喜爱小动物的孙浩双眼立刻充满了杀气，他一脚扫了过去。混混求救的声音撕心裂肺。明天来到这所学校后，备受女生关注。正则学院今年本招收的10位男学生，在参观学校后立刻就办了转学。如今的正则只剩下明天一个男同学。大家好，我叫明天，明天的明，明天的天。台湾学生宋小米嗲嗲的出现，向明天献殷勤。明天见这场景差点崩溃。明天，你说你要选我还是选他？我都不选。明天出来后遇见了方宇，明天觉得无比熟悉，原来2人曾在澳门见过。方宇对明天的态度并不友好，明天的手不小心被方宇划破了一道口子。方宇见状又掏出了钱，他教育方宇应该向自己道歉。你需要的需不需要是你的事儿，我不想欠别人。方宇和明天2人的童年都比较悲惨。方宇儿时被同学嘲笑排挤，明天的母亲丢下他与父亲不辞而别。明天在数学课上解了一道初中级别的数学题，受到了其他学生的崇拜。校长见学生们因为明天而对学习兴趣高涨，立刻决定招收转校男生。孙浩看到招生信息，毫不犹豫的就打算去正则上学。正则学院社团活动很受欢迎。此时，方宇和程亚楠在拳击擂台上你来我往，竞争激烈，很多学生都来看热闹。明天也看着擂台上的方宇，明天不自觉想起了父亲在擂台上的样子。方宇转头看见明天，一时慌了神，出招偏差被程亚楠一番吐槽。明天对这些格斗类的社团不是很感兴趣，宋小米和程亚楠却极力邀请他进入自己的社团。而他谁也没有选，转头直接参加了游泳社。明天一个猛子扎进水里，像似鱼儿一般自由穿梭，心想自己终于可以休息了。没想到游泳池里全部都是鱼。另一边，孙浩进入正则学院，他以为正则里只有自己一个男生。方宇在浴室里洗着澡，不由得想起了明天，他对明天非常不满，心想晚上让他跪搓衣板。而没有找到男浴室的明天误入了女浴室，刚想逃跑却被方宇叫住。亚楠吗？帮我把浴衣给我。方宇以为外面的人是程亚楠，明天抱着誓死的决心将浴衣递了过去，2口子还装起来了。察觉到不对劲的方宇穿上浴衣，拉开帘子，看到明天便一脚扫了过去，明天直接被撂倒。然后方宇与孙浩擦肩而过的时候，方宇就把他吸引住了。谁想到方宇一个过肩摔就把孙浩撂在了地上，孙浩不仅不怪他，反而更加迷恋了。紧接着方宇订了一束花，准备去看看几叔。这个季叔相当于他的人生导师，引路明灯。方宇来到几叔墓前，重重的鞠了一躬，没有注意到后面的明天。明天同样抱着一束花来到了几叔墓前，他在几叔墓前称自己是明海的儿子。然后明天走在学校路上，同学们都对明天非常同情。明天急忙跑去了公布栏，公布栏上是方宇指定明天为决赛对手的公告。这下他可傻眼了。紧接着明天就去找了方宇，明天质问方宇为何让自己参加联赛。方宇却称这是每一个正则学生应该有的荣誉感。明天看着方宇趾高气昂的样子很气愤，他被方宇激怒，准备要申请退学。程亚楠对明天的激烈反应很吃惊，为了劝说明天，他拉着方宇来到明天打工的店里，却被告知明天已经离职了。方宇觉得有愧于明天，便买了一辆单车想送给他。而穿着兔子玩偶服的明天在大街上四处散发传单，被小孩子拉着转圈圈晕在了地上。方宇正巧路过扶起了明天，他抓着玩偶头套夸他可爱。头套里的明天看着方宇灿烂的笑容愣住。方宇进甜品店要了一份草莓冰淇淋，窗外的明天看着屋内方宇甜甜的笑容，不由得感叹，原来高冷如女王也会有这么少女心的一面。另一边，骆冠言把程亚楠打败了。亚楠的父亲看到骆冠言，连忙邀请他留下来吃晚饭，还打听他有没有女朋友。有对象了吗？
一旁的程亚楠不由得吐血3声，接到方宇的短信后就连忙逃走了。方宇和程亚楠、宋小米一同到明天家里做客，第一次来到这儿就被蟑螂吓死了。3个女生到处乱窜，明天则拿着扫帚追捕蟑螂，最后蟑螂被明朗拿杯子扣住了。程亚楠和宋小米总算镇定了下来，谁曾想一转身就看到明天公主抱着方宇，咋还上手了呢？方宇，你出来自卫！方宇则把单车给了明天，明天不想要方宇的施舍，所以将单车还给了方宇，对方不肯罢休，二人你来我往较量了一番手上功夫。明天的心思不在格斗场上，仅仅是生活就让他精疲力尽了。但方宇看得出来明天是有些实力的，他非常不解明天为何不继续格斗。没错，明天学过格斗，是父亲教他的，那时候他认真的学一招一式，直到慢慢长大。那天父亲参加一场比赛时，眼睁睁的看着对手死在了他眼前，那个人叫做纪刚，也就是方宇口中的技术。这件事情让明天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改变，妈妈因为这个离开了爸爸，这个家也随之支离破碎。明天从那之后就再也没有接触过格斗了。宋小米提着爱心午餐准备给明天送过去，正巧撞见了来送外卖的孙浩，二人争吵时，宋小米差点被水枪淋到，孙浩连忙替宋小米挡了。原本是一出英雄救美的好戏，只可惜彼此都不是对方的那盘菜。你干嘛呀？你有水躲不就好了？用身体挡干嘛？宋小米干脆把爱心午餐拿给孙浩吃了。打扫完成卫生的方宇和明天瘫在椅子上，明天累得直接睡了过去。方宇看见明天那张英俊的脸，他要干什么？伸手摸着了喉结，若有所思。谁想明天突然醒了过来，气氛陡然凝固。方宇连忙找借口逃走，看得出来他应该是喜欢上明天了。宋小米和程亚楠为了说服明天参加联赛，绞尽脑汁。这时明天恰好找上门来，二人害怕明天会拒绝参加联赛，撒开腿就跑。原来明天的目的是想让宋小米和程亚楠做他的教练。我会尽量配合的。那麻烦2位学姐。夜渐渐深了，明天在洗车间里一边打工一边锻炼，他下定决心要变强大。次日，正则联赛的预赛分组出来了，马一晨和骆冠言嘚瑟着称和他同组的明天就是一个跳板。马一晨是明天的高中同学，就喜欢欺负弱小，不用怕他，他就是个菜鸟。哎，明天过来！马一晨上前想要欺负明天，方宇及时出现，一把扭住了马一晨的手，并且狠狠地替明天出了一口气。骆冠言对马一晨欺负人的这种行为很不满，然后爷爷带着方宇去相亲，而明天也恰好在这家酒店入职。方爷爷安排的相亲对象不是别人，正是方宇的小学同桌。方宇认出他后，想起他小时候对自己的态度就来气，只能借口先离开一下，转身恰好看见了明天。明天悄悄跟着方宇出来了，他看见方宇一个人落寞地站在窗边，汪世伟也紧跟着出来，极力向方宇献殷勤。方宇提起了小学的事情，让对方很难堪。汪世伟在方宇走后接了一个电话，原来他接近方宇的目的只是为了给父亲一个交代而已。这方大小姐从小脾气就坏，长大了。这一切都被明天看在眼里，他故意将红酒倒在了汪世伟身上，替方宇解了围。方宇为了感谢他，便请客吃大排档。对于明天而言，在这里吃饭就已经是大餐了。孙浩妈妈端来了2碗面，看着明天津津有味的吃相，方宇勉为其难的下了嘴。明天帮方宇整理了掉在碗里的头发，二人之间的气氛顿时有些微妙。孙浩此时抱着小奶狗来到了二人面前，孙浩一脸八卦的打听明天和方宇的关系。得知明天不喜欢方宇后，他还向明天宣布自己要追求方宇。而方宙听说姐姐和明天一起去了大排档，十分惊讶，接着就打听明天和方宇的关系。方宇此时内心还不乐出花来，可想起明天连忙撇清和自己的关系，又有些难过。宋小米很担心明天会和方宇在一起，所以他便拉拢孙浩，二人为了追到心爱的人达成了结盟。而骆冠言向程爸爸承认自己对程亚楠有好感，他喜欢上了亚楠。程亚楠和骆冠言一起跑上了山顶，最终亚楠父亲决定要把绝招都交给骆冠言。天快点黑啊！如果能再下点雨，那就更好了。然而在下山的路上，骆冠言被一只突然窜出来的蛇咬伤了。程亚楠十分担心，连忙帮他吸出毒血。得知骆冠言没有中毒，程亚楠还没来得及生气，身上就起了过敏的疹子。马一晨突然来大排档找明天的麻烦，菜上齐后却要明天来付钱。马一晨变本加厉，幸好骆冠言却在此时出现，批评了他一顿。马一晨也只能就此作罢。在这头，明朗收到了一份蛋糕，他以为是方宇或者宋小米送来的，所以就大口吃了起来。此时宋小米在超市买了一大堆菜，准备给明珠和明朗做饭吃。宋小米来到了明天的家里，就看到明朗直呼肚子疼，他连忙抱着明朗去了医院，明天也连忙赶到了医院。明朗食物中毒了，明天立刻就开始调查寄蛋糕的人究竟是谁，不是别人，正是马一晨。明天青筋暴起，连忙赶去了智英，准备和马一晨用实力说话。擂台上，明天被马一晨的同僚和小峰打得脸上青一块紫一块，骆冠言出现连忙制止。明天也说出了马一晨快递蛋糕的事情，却遭到了马一晨的矢口否认。孙浩被宋小米叫来了医院照顾明珠和明朗，自己则赶去了智英。此时方宇和程亚楠一脸严肃的来找骆冠言要人，骆冠言却非要先查清楚马一晨是不是害了明天。赶来的宋小米看到明天狼狈的样子，差点就和骆冠言打起来。我一定要代替明天，一个一个教训你们。来啊，谁怕你呀？来啊！方宇更是对智英放下狠话，动我男人死。宋小米说自己要住在明天家里，吓得明天和方宇一愣，想起今天在智英3位学姐的挺身相救，明天决定做一顿饭来感谢他们。在这过程中，宋小米在一旁犯花痴，程亚楠则替方宇着急。这敌人都到后院了，你再这么下去，
到时候后悔别来找我。然后明天就开始了他的正式训练。明天进步神速，获得了程亚楠的称赞。程亚楠给明天按摩到大腿，突然被宋小米叫停，自己则上手给明天按摩。明天有些尴尬。方宇来到了明天打工的咖啡店，点了2杯咖啡后，他坐在了身穿玩偶服的明天身旁。方宇觉得明天长得像几叔送给他的兔娃娃邦妮，所以便把烦心事向他倾诉。方宇诉说自己和明天之间的种种，明天则在玩偶服呆呆地听着。他意识到方宇所说的可能就是自己。次日，宋小米接了程亚楠的班，开始训练明天。他花痴的行为差点把明天吓跑。这个当这是我的拳。纯，虽然宋小米身材娇小，但实力却是非凡的。明天回到家，发现马一晨堵在家门口，3言2语的嘲讽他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明天终于忍不了，特别想打你。他朝着马一晨挥去的拳头最终落在了墙上。他要和马一晨在预赛上堂堂正正的打一架。马一晨被吓跑了。明天终于克服了心理阴影。当他回到了咖啡厅时，看着方宇在里面吃冰淇淋，他突然意识到自己对他的感情。方宇对明天的训练一天比一天严格。宋小米想把自己买的西装送给明天，却被拒绝了，因为宋小米经常帮助明天兄妹3人，他不能常常拿他的东西。不仅拒绝了西装，明天还拿出了一些钱给了宋小米，算是给他的菜钱。看着明天转身离去的背影，宋小米越来越喜欢他了。这天，宋小米帮着明天做饭，方宇提着一些买来的饭菜，兴高采烈地来到了明天家门外，看到的却是宋小米和明天亲密的样子。他气得回到家中，方宇想起明天拒绝自己帮忙，转头就和宋小米卿卿我我，气得要死。然后就是方宇在公司办公时收到了宋小米发来的图片，照片上明天兄妹和宋小米、程亚楠其乐融融，气得方宇拉黑了宋小米。看到程亚楠都被宋小米的美食收服，方宇气得立刻准备了很多食材，准备学做饭。方宇眼看不敌宋小米，他觉得不如直接点表白，但又他觉得明天并不喜欢自己。隔天，宋小米和明天来到了一处偏僻的地方，开始吃他准备的爱心午餐。然后宋小米看到明天嘴角有一粒米饭，他立刻上前将这粒米饭吃了下去，造成了一副非常暧昧的气氛。方宇路过正巧看到这一幕，在他眼里是方小米吻了明天，明天也没有拒绝。方宇失魂落魄地离开了，而孙浩见他这般模样很不放心，他带着方宇来到了面摊，给他做了一份炒面。他决定默默守护方宇。明天坐着方宇的车回到了家，宋小米也一同到了明天的家里。宋小米给明珠和明朗买了一大堆零食，他们都非常开心。最后宋小米还帮兄妹3人做了盒饭。送宋小米回家的路上，明天总算决定要和宋小米说清楚。师姐，你对我的好，对明珠明朗的疼爱，我都很感激。但有些事情，这些是我心甘情愿的。宋小米见情况不对，一心想要逃避，却还是听到了明天的那句：“我有喜欢的人了。”宋小米忍住眼泪，独自走出了巷子。为什么非要把话说白？我知道你还没有喜欢上我，只是你就不能让我暂时先享受一下这种错觉带来的快乐吗？明天对方宇喜欢他的事情不太敢相信，毕竟他曾亲耳听方宇否认喜欢自己。此时方宇正巧从咖啡厅走出来，因为关门所以他没吃到草莓冰淇淋。明天立刻去帮他要了一份。明天此时也将心中的疑惑说了出来：你到底有没有喜欢过我？方宇只能承认自己对明天的心意，但他生怕明天有什么压力。谁想到明天直接就是表白。他承认自己吃孙浩和汪世伟的醋。方宇也说他不喜欢宋小米占他的便宜，要占也只能自己来占，也是给观众撒糖了。而宋小米可就伤心了。宋小米将自己的心碎和孙浩诉说，他不明白明天为什么不喜欢自己。看着宋小米崩溃大哭，孙浩也只能安慰他。汪世伟和方宇爷爷吃饭时说起了方宇和明天的关系，明里暗里的指责明天心思不正。方宇爷爷听了很是气愤。晚上，方宇和方舟回到了家中，爷爷问起了关于明天的事情。在爷爷眼中，方宇的婚姻和爱情仅仅是为集团争夺利益的手段而已，他绝不允许方宇爱上一个穷小子，所以便勒令方宇休学。爷爷觉得明天接近方宇别有用心。第二天，方宇爷爷便来到了洗车间，他希望明天能够离开方宇，这样做爷爷会答应明天所提的一切要求。明天自然也回绝了他。谢谢您的关心，但是，除非是方宇亲口告诉我。距离正则联赛决赛已经不到1个月的时间了，众人都加紧了训练。程亚楠带着发带打拳的样子，俘获了一大片少女心。马一晨低声下气地找到了骆冠言，提出和他学拳。马一晨在努力为打败明天做准备。当他决定了这个人生新目标，才发现自己不是很讨厌明天了。跆拳道社里，孙浩一不小心就抽筋了，宋小米只能蹲下来给他按摩。这下可好了，孙浩看上宋小米了。本以为他们会和睦的顺利发展，没想方氏集团利用手段，不但让明天搬家，工作也没了。明天只好带着明珠和明朗暂时住到了孙浩家中。宋小米绝不允许明天被欺负，所以对方宇大打出手。你们这种不要再打了！哼，不要再打了！分手！有病啊，宋小米！方宇也不是好欺负的，他放下狠话让宋小米离开明天。孙浩看2人战况激烈，立刻去找了程亚楠来解围。宋小米此时已经对方宇摊牌了。程亚楠见方宇和宋小米大打出手，立刻上前阻止。
方宇顿时对爷爷万分失望，他不管爷爷对自己好的那一套说辞，又提起了当年爷爷辞退纪纲的事情。当年若不是爷爷辞退纪纲，他也不会死了，也就是他的导师，这是方宇一生的痛。但接下来爷爷说了一个重要消息：明天的父亲明海，就是打死你季叔的人。方宇瞬间傻眼，转眼方宇来找到了明天。方宇直言说，明天的父亲明海在澳门打死过人，必杀技是死亡之击，这都被明天一一承认。最疼爱他的纪纲是被明天的爸爸打死的。程父得知此事，称明海是自己的师兄。他看到明天后万分激动，并且决定教明天死亡之击。明天拒绝了，因为这套拳已然成为了明天人生的绊脚石，不仅让家庭支离破碎，还把自己和方宇之间的关系弄得十分尴尬。另一边，季婶拿着一些纪纲和方宇的旧照片来卖惨，原来他生活不下去，便来找方宇借钱了。方宇将100万打给了他，季婶却又再次提起了纪纲当年的死因。没过多久，正则联赛正式开始，此时轮到宋小米和无极上场。宋小米一开始便对他发出强烈的进攻，无极却只防守。下一秒，他便显露出了真实实力，使用了马家术打了对手的心窝。这家伙居然会马家术！宋小米顿时喘不过气。马家术存在的意义便是杀死对手，连宋小米都招架无力，费了好大的力气才从地上爬起来。而另一边，吉婶讲述当年真相后，便假意道歉离开了。看着他惊讶的样子，季婶得意的笑了。之后，他给方宇爷爷打了电话，得知事情已办妥当，爷爷便把300万打到了他的卡上。宋小米在第2回合就被无极打得站不起来，小米直接输掉了比赛。无极和方宇、程亚楠进入了最终决赛，明天再和方宇寻找无极的弱点。可方宇回想起季婶和他说的话，据他所说，纪纲在比赛的前一天晚上被要求打假拳，可纪纲不同意，便有人围殴了他，言语中还称明海是帮凶。明明知道他身上有伤，还往死里打。您的意思是，那人也是帮凶？当然是。不然他怎么会下手那么狠？方宇从回忆中醒来，他和明天提了分手，他可以在真相不明前暂且和明天和好，但一旦相信了季婶口中的事实，便无法这么继续下去了。程亚楠和骆冠言追着程爸爸，现在就想学死亡之击，因为程亚楠即将对打无极，只有死亡之击能救他。但程爸爸不肯，因为自从程妈妈死后，他便发誓不再将死亡之击交给程亚楠。在宋小米受伤期间，是孙浩一直在旁边照顾他。想起自己受伤时，孙浩不顾阻拦冲上台的情景，宋小米突然觉得孙浩可能对自己有什么不一样的情感。最终决赛即将开始，方宇却迟迟没有出现，他一晚上都没有回家。第一场出赛的是程亚楠和无极，程亚楠想要为小米报仇，谁知一上场就被无极击败，冠军争夺权落在了方宇和无极的身上。可方宇依旧不见人影。此刻的方宇站在纪纲的墓碑前，回想着季婶说的话，最终他被判定为弃权。方宇收到重大刺激之后，最后决定退学。明天不甘方宇就此放弃，方宇却神色坚定。面对明天的一再追问，方宇只说他是自己的仇人，连之前说过2人要一起面对的话都是勉强。你是害死季树的人的儿子。就这么简单。明天想让方宇留下自己离开，谁想方宇却要出国了。方宇把季婶说的真相讲给了程亚楠，他不希望明天得知这件事后意志消沉，他一个人承受伤痛就可以了。汪世伟抱着一束玫瑰来找方宇，可方宇显然对他没有好脸色。此时明天骑着单车，正巧看到2人这一幕，下一秒方宇更是上了汪世伟的车。明天无言骑车离开，方宇也从豪车上下来了，他只是为了让明天死心而已。另一边，无极来到方氏集团找方宇，他想让方宇和自己打一场。方副总不在。无极找方宇不成，又找到了方舟，好在方氏集团保卫严密，没让他得逞。方宇被逼得实在没办法，只能发声明退出格斗界。宋小米故意激怒方宇，称自己要趁虚而入把明天抢过来，可方宇却请他一定要这么做。宋小米气得无语离开。孙浩和宋小米分析得出方宇一定遇到了什么重大打击，2人提起方宇又免不了感慨一番，少了方宇正则应该会很无趣吧。孙浩和宋小米打打闹闹，成了正则的一对欢喜冤家。汪世伟约了无极帮忙，让他抓住明天，这样就能让方宇乖乖听话。明天回到家就遇上了无极，对方2话不说就对他大打出手，明天毫无招架之力。关键时刻马一晨出现帮明天挡下，并且让明天赶快跑。谁想明天却一把拖住了无极，让马一晨先逃。无极一掌下去，明天便晕了过去。家中的方宇接到了程亚楠的电话，于是方宇便急匆匆去帮助明天。Queen， 女子综合格斗排名第1，我们终于可以面对面的好好打一场。无极放下狂言，称自己不用马家术能赢方宇，而方宇确实有点招架不住。明天看出无极实力不比方宇强，他只是太过了解方宇的套路罢了。于是明天让方宇改变一下，顿时就把无极打倒在地。孙浩和程亚楠赶到时，第2局已经开始，无极使用了马家术，顿时又让方宇输了。明天怒斥无极手段卑鄙，这时候程爸爸此时出现，马家术并不是天下无敌，死亡之击就是他的克星，但无极不想打老人，不屑一顾的让他找徒弟来跟他比。明天和方宇都痛恨这套拳法，可面对这场夺命的死局，明天最终还是答应学习死亡之击，马上回到擂台。明天和无极势均力敌。对
最后明天钳制住无极却没下手，明天赢了。众人欢呼时，无极却趁明天不备，将明天一拳打晕。明天昏迷在病床上，脸上毫无血色。方宇握着棉棒的手微微颤抖，不知不觉中眼泪又掉了下来。马一晨去看过明天后，才想起和他说对不起，但对明天他更多的是感谢，因为明天他才会开始改变。时间过去了很久，方宇一直时刻陪在身边，希望他可以早点醒过来。方宇为明天系上了幸运手环，他抽泣着和明天祈求他能够醒过来。他甚至可以为了明天放弃对死亡之姬的仇恨。最后昏迷中的明天听到了方宇撕心裂肺的呼唤，不自觉地伸出手替他整理头发。方宇察觉到了这双手，是妈妈。应该不是。明天康复后，两人去给纪刚祭拜。明天表达了对他的歉意，二人也见到了抱着花的季审。明天没有逃避纪审，他介绍了自己的身世，并且对纪审道了歉。但纪审心情十分激动，还把明海打假拳的事情说了出来。方宇想要制止，却已经晚了。明天的最后一道心理防线崩塌了。纪审激动转身离去，接着却又跟方爷爷打了电话，让他放心。明天彻底崩溃了。他之所以能够放下，就是因为他相信父亲不是故意的。但如今知道父亲是因为打假拳而愧疚，他无法欺骗自己了。往日父亲高大的形象瞬间破灭。另一边微醺的宋小米离开大排档，总觉得身后有人。他回头看见了孙浩，孙浩一改往日形象，霸道地说出了告白的话语：“我们在一起吧，小米。”两人成功走在了一起。方舟告诉方宇放下一切，这样才能重新开始。最后，方宇转身离开了这个家，独自去国外流浪。明天没有勇气去送方宇，他只是在心底和他道别。之后的每天清晨，明天依旧坚持跑步，身边却没有了那些小伙伴，每天他都孤单隐之。1年后，明天成为了正则的大2学生。今年的正则联赛由程亚楠胜出，宋小米则代替了方宇成为了杂志封面模特，与孙浩更是感情甜蜜。马一晨与之前完全判若两人，他成为了智英拳击社社长，对社员训练有素。明天几乎没有改变，他和以前一样每天坚持训练，然后照顾明珠和明朗。而方宇在某天暑假时罕见的回了国。这天，方宇又去看了纪刚。纪审1年前对他的斥责让方宇很自责。离开墓园时，方宇见到了明天，二人见面没有过多的话语，只是彼此问候，眼中尚存留恋。而方舟以爷爷的名义找到了纪审，他想套出纪审骗保的事情，对方却丝毫没有上当。原来纪审从未把骗保的事情告诉方爷爷。方宇来到咖啡厅，点了与往常一样的草莓冰激凌。宋小米偶然从格斗选手阿灿的妻得知诈骗保险的事情，并且从新闻上得知这一信息，他没有想太多，就把纪审骗保的事情通通告诉了方宇。他撒了一个瞒天大谎。然后方宇带着震惊的心情把事情都告诉了明天，他不敢相信纪刚会做出这种事情。方宇突然找上门来质问纪审当年的真相，事情终于真相大白。没错，是我让他这么做的。纪审最终被逮捕，方宇也和明天坦白了真相。他误会明天父亲这么多年，心中愧疚万分。方宇站在和明天第一次见面的街道上，往事历历在目。明天此时发来了信息，他愿意陪伴方宇去一起面对。明天此时坐在许愿池旁等待着方宇，方宇却犹豫不前，直到司机来接自己去机场。明天拿起一枚硬币，他闭上眼睛，将硬币抛向许愿池里。中途却被一双玉手抓住。最后的大结局是他不打算去国外，也决定和明天重新开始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的宝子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见。我喜欢的女孩离我而去了，我希望她能够回到我的身边。